笑谈风月落雪，白头有几度春秋，曾许下的诺言已泛旧。踏过繁华浮生，不求修行尽看透，如人心已贪婪，便从此无所求。刀剑冷眼风中，何问侠骨为谁留，傲战笔霜为九州，此卷一别就如何。少年归去成舟，竹篱交斗，避开家天尽休，烽火狼烟风沙，横荡一马征天下。刀剑冷眼风中，何问侠骨为谁留，傲战笔霜为九州，此剑一别就如何。莫问故人归否，爱恨情仇，知己一杯酒，一君看桃花，不问世间几多愁。你终于回来了，赶紧把遗嘱中得到的五颗训令丹拿出来。那训令丹是我们江家江伯拼死才带出来的，你们钱家凭什么要？凭什么？当然是凭实力了。哼，赶紧交出训令丹！做梦！哼！哼！哼！混蛋，哪儿跑出来的臭小子！啊，哥，你没事吧？刚才说好出手救你哥，你就答应我一个条件，别反悔哦。知道了。江志杰居然请了个御灵境高手来帮忙，而且他后面这妞长得也很水灵。江兄，这两位是？我是江家的保镖叶雨，谁要动江志杰，得先过我这关。我也御灵境小成。凝聚灵像，和我斗，你还差了点。是吗？你这只小猫叫那么大声干嘛？在我面前耍帅，你还差得远。他速度好快。各位，还有谁对续灵丹有想法吗？江兄，开玩笑了。江兄，我们暂且先放下续灵丹的事儿，先商量一下如何打开这个愈合吧。没错，打开愈合才能分里面的东西，但我半天都打不开。打都打不开，分什么？你们争得那么厉害，这个应该挺值钱吧？对了，叶雨兄实力非凡，不如请你来帮我们打开。你确定要我帮忙？确定。那你们可别后悔哦。给我开！啊！强行打开，小心损坏里头的东西。坏就坏呗，又不是我的东西。可恶！我一定打死你。叶雨，这愈合里的东西很贵重，若是你打开它，我江家分到的也分你一份。早说呀，还好没被我弄坏。
这个玉盒上有不少凹点，说不定就是开启的关键。夜雨，你用灵气注入玉盒左面第五个凹点，前后面第三个凹点试试。好。啊！居然是猎头场黄级中品战绩，好东西啊。都看够了，该分了，快把玉书放下。别急嘛，你们都想要，那我就敲成四份分给你们。别、啊、有话好说。我提议先放我这儿，回城了分给你们。哼，你们秦家最没信用，要放也是放我哥这儿。行了，你们江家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去去去，诸位听我说，与其你们四人争执，不如把书放我这儿。我和你们没有任何关系，也不会偏袒任何一方。我赞成。我反对。他有什么资格保管？自然是凭实力。怎么还想和我再较量一番？哼，这小子容易冲动，关于他在动手损了玉书，得不偿失。叶兄果然刚正不阿，我同意让他保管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也没意见了。我也同意。感谢各位的信任，那我就当仁不让了。哼，得了便宜还卖乖，迟早我要弄死这个混蛋。可恶，这个家伙到底什么来头？哎，拿不到玉盒也不用这么生气吧。这破主意还不是你出的？秦少，我这是为了帮你啊。少来，刚才是谁在支持他保管玉书？哎，此言差矣，玉书虽在他手里，但若抢来是不是就不用分给别人了？玉书呢，我可以不要。还有这种好事？我只要那个和夜雨一起的女人。那你有什么计划吗？有我们王家运灵境强者帮助，对付区区夜雨还不简单？修行战绩最重要的还是感受其中的运，你这样子没人指点，自己琢磨是没用的。我自有我的办法。切，你能有什么办法？我的造化诀能分解招式，不知道好不好使，今天正好一试。我若未自封实力，这种战绩瞬间就能学会，但对你来说非常难哦。你这就学会了，不过他好像还不能熟练操作。耶！300年前，人族最强的御灵师以身化鼎，封印了为祸人间的黑龙帝尊。帝尊残党从未放弃对御灵传人的追杀。青青，我要你去斩断与他的因果。尊主大人的命令你还是忘了？你能控制定灵针？难道你是？我要成为天下第一御灵师。扫码关注所以文化官方微信，了解更多独家内幕与花絮。斜阳风下影风沙，
几度春秋，江山如画，蓦然红尘一世繁华，缘分几何，等你回答。